就扫描退税单。机场进来左手边的地方，这里就是海关的申报处。大家好，我是 Sunny， 我现在呢正在济州岛机场，现在凌晨6点多，我现在要来办退税。然后我刚刚已经给大家看，就是从5号的入口进来之后呢，往左边走就会有海关的申报处。旁边的地方呢还有自动扫描退税机，就是除了仁川机场之外，济州岛机场呢也有这个自动扫描退税机。所以一样呢，原则是一样的，就是如果你的单笔可以领到退税金在75000块以内的话，你只要用机器扫描退税就好。可是如果单笔退税金有超过75000的呢，那你就要给海关检查你的所购买的东西，然后把退税单给海关盖章，这样到里面之后呢才能够领到退税金哦。好，那现在呢我们就Sunny就要排队了，那等一下呢再拍给大家看里面怎么领钱。然后我们济州岛机场退税呢，你要先来这边扫描，扫描完之后呢，如果你单笔的可领退税金有75000要让海关检查的呢，你再来排队给海关检查。也就是顺序就是先扫描，然后如果有超过75000，单笔75000的就给海关申报处这边排队，然后检查你东西。那如果你单笔没有超过75000的呢，就直接扫描完就可以了，然后再到里面去退税哦。我现在已经进到济州岛机场里面的那个管制区，然后现在要让大家看看我们要去哪里领钱。在进来之后呢，济州岛机场啊，领退税金的地方在16号柜台，然后就是过了海关之后呢，往左边走。那我们现在就到16号柜台去看一下。就在这个，你看到16号柜台的时候呢，就在左边的地方。前往沈阳乘客请注意。就在进来之后，16号登机门的对面呢，就是领退税的地方。然后这边只能领韩币、美金跟人民币，没有其他的币种可以选。那就根据你的需要去领就可以了。好，以上呢就是济州岛机场退税的部分。那这个影片呢是补画面给大家，那希望能够对于即将来济州岛旅游的你有帮助哦。那我们下期影片见了，拜拜！我要去喝咖啡了。